三重重要的庆典活动之一神农文化祭可以说是越来越多元了。配合孩子们放暑假，先社工特别延伸活动的内容，举办了夏月童话剧，让大小朋友一起欣赏经典的剧码。大家好，我是爱调皮捣蛋的小星星。孩子们暑假期间除了到各地出游学习才艺，其实也可以和爸爸妈妈一起来参与艺文活动。三重县社工就特别在八月份规划了夏月童话剧，在暑假期间让我们全区的全市的儿童这个小朋友呢有一个丰富的暑假，不但是在跟图书馆有阅读一下的活动，希望大家去图书馆里面借书啊，动态的我们举办这个非常精彩的儿童剧场，而且这个剧团呢是国内非常知名的苹果儿童剧场，是我们本地三重一个剧团的，欢迎大家在八月五号开始，每个礼拜天晚上在县社工广场来举办。欢迎大家一起来看戏，一边看剧一边吃零食，绝对是一大享受。因此，这次活动，新北市议员王威元以及菜火石文教基金会等协办单位，还特别赞助了爆米花、冰棒。让我们的年轻的爸爸妈妈或阿公阿嬷可以带着小朋友，增加我们亲子这个共游的这个时光。那更重要的就是呢，我们将场地举办在我们的这个神农百草公园。我们也希望说，让小朋友呢可以从小体会我们的神农文化，还有我们神农氏尝百草或者是教五谷，这个让我们的这个小朋友知道我们中国文化的这个博大精深。我们希望说呢，让小朋友呢这个有吃有玩又能够有一个快乐的暑假。首场表演将在八月五号的晚上七点登场，地点就位在先生宫对面的神农百草公园，届时欢迎大小朋友一同前来欣赏。记者高新峰、林景瑜三重采访报道。